两边阵容锁定了，这场 Holder 一如反常的在红色方竟然这个盲亮卡面啊、也是遭到了应有的针对，也是反身直接波。我一直以为波比这个英雄这个赛季出也可能是 ADD 会出啊，对，但没想到小白先拎出这个波比啊，看一下能不能打出好的效果。本赛季波比第一次被选用，嗯，而且其实在青钢影拿出来之后 A-Star 这边没有太多的犹豫，在后续就选了一个波比，就明显是练过的。是看一下这场雷克赛加佐伊能不能给到 RW 下半区的压力，而对 RW 来说这个对线加油啊，也是观众的一个加油声啊。那在这加油声里面，我们可以进入到我们的一个召唤师峡谷的一个对抗了。确实这场对于卡米尔跟这个上野的组合来说确实有机会动波比哦，但是他这个坚毅风采确实导致让这个上野想打节奏很难。嗯，就是你知道在红色方下路掏出就卡尔玛来，他有一点真的很烦，因为你下路的线，因为有的时候下路会控线嘛，你控在自己塔前，或者说你往前推了之后，巴德只要让你的后面开个洞，就打野就过来了啊，是那个是很容易抓你的下路组合的三角草这个位置是、就前面我们就是在这个版本之前我们也聊过，就卡尔玛的英雄下路拿出来，你说他强吗？他对线是真的强，但容错是真的低。是，看一下上校也给出了像心电图一样的曲线，可能是昨天被说多了。就昨天太直了，管哥他们就觉得哎不行啊，你这个就偷懒。但今天的话就给大家来一个玩心跳的，是下次选择上半区开，也是为了保证自己在下半区推线安全。而且确实往上刷没用，这个波比动不了。你们两个就是搞不好的话，一个坚定风采可以把全敲下来，对，全挡下来。而且这把确实陈中期这个节奏还是要围绕下路来打，嗯，但是对于 RW 而言，他这个阵容一定要在前期把节奏给抢起来。是，他如果一旦打不起来的话，他们打到中后期这个伤害是有点低的，而且有波比在的话，你这个前排也刮痧，对吧？你打前排就是刮痧了，开始。后期的话还是要看 RW 这边卡米尔，对吧？你看这压力大的直接带迅捷步伐了，我很少看到卡米尔会带迅捷步伐的，嗯，就一般会带强攻、征服者，甚至说不灭之握，是，对吧？迅捷步伐更多的还是像你说的样，可以主 W 来配合来打一个换打一个血量的一个续航。这场对 RW 来说，后期最起码还有卡米尔的保障，对吧？这波比你别看他前期打卡米尔是舒服，但打到后期真的也拿他没办法。但单带上其实波比能守住，嗯，因为你那个一技能永远踢不到他嘛。是。哎，这边辅助去捡破烂了，让自己在下路扛扛压，小维这边也是摸过来了。这个就是懂啊，懂你的开也是往下去靠的，嗯，而这波一 Q 啥也没 Q 动，懂了有人是，而且这边直接往上靠了。下路一个对线来讲的话，其实我之前也问过一些人，很多人会觉得，说实话他们会觉得巴德对卡尔玛会更优势一点，嗯，因为这个英雄容错会比卡尔玛来的更好一些。对，而且就是卡尔玛这个英雄其实对巴德是很极端，你对线当中如果取不到任何优势的，进入团战当中你能做的事情辅助的卡尔玛就是没有巴德多。是、上路一大波兵线推过来了，但小维这边有没有想法呀？这个 holder 状态也太好了，感觉想越的话还是有一些难度的、哦、嗯，没有选择去，嗯，但下路的话推线效果还是打出来了，难受。嗯，但是巴德这个英雄他能续杯，对吧、你虽然你压制的强，但慢慢的还是有一定的回复能力的，再加 Rat 这个时候手里是有断破在的、但是下路这个位置啊，看一下，先把瞎子拿完，这个石头人应该是到四级了，而且下路、有机会接血量，这状态不是很好，兵线感觉续不上了。是，但兵线没有的话，应该是不会再动手了吧？是，这波再不回家可能要动手了。而且卡牌其实在跃跃欲试了，他在往下靠、而且卡牌手里是有 TP 的。Rat 感觉后期发凉，赶紧选择往后撤 EQ， 哎呦，差一丢丢命中、短了一寸。偷了一个小，但瞎子这个位置被发现的话，可能自己上路这边青钢影就要注意自己压线的一个位置了。不过这个视野的话是有发现对方打野的一个、这波换线感觉他这个线推起来是有机会，但这个线想推进去还要一段时间哦，有点难推，因为后续兵线已经走到脸上来了。两边打野在对方的另一侧都没有找到太好的机会，而且刚刚寒冰的一技能已经探到雾、这波推。这血量 hold 给回了、感觉要死了呀，但他不敢，他回不了了，现在已经，而且这波兵线马上就要进来了，感觉要死了。嗯，而且
你是不可能去踢雷克赛的。他选择直接回了，回了。哦，没回，自己选择打断，但反手一技能顶上来，那小薇这边伤害已经够了呀。可是侧翼落下来的话，是一个卡牌，也没有办法做任何的一个动作了。何必呢？我感觉他刚拼一拼。不是，我想说何必呢？何必先出呢？你都有 counter， 为了你先出卡米尔，急什么嘛？嗯。因为其实我看雷克赛第一时间他地听炮不是用过了吗？所以他们其实在第一时间已经没有太多可以打断他回城的一个时间一个手段了。但我感觉很咬咬牙一撒还是越了，对吧？嗯，对，死应该是肯定死了。嗯，这个装备的效果还蛮危，确实先出卡米尔是一个风险非常大的事情。就现在你看，现在已经四分钟已经出血，对吧？对，因为压石刀被月塔杀一次，掉了一大波兵线，其实还蛮伤的。嗯，想来动中路，我看一下这个位置，直接钻洞过来，手里有牌，不慌。嗯，有点难，这波还是把小 Z 就是叫过来试一波吧。嗯，因为除非你如果想杀的话，一定是自己中单能够先给到睡眠气泡的情况下。哎，但下路这边双人组已经把兵线压进去了，RW 这波是有动龙的一个节奏的。没有选择第一时间动，定到两个，这波要被水龙喷一下了。水龙喷人很痛的，又痛又减速，很讨厌。还好旁边是有果盘，能够回复一下血量。嗯，但这个时候想动的话，左翼已经往这边靠了，但左翼不能走得太深入，因为这个时候如果被盲仔留住的话，无名可以直接飞的。是，现在卡牌已经到六了，现在 RW 其实更多的还是要看这个卡牌能够给自己的团队带来怎样的一个节奏。嗯，而且可以等一下张无忌到六，这样的话其实下路是很好去找机会的。主要现在上路了，看起来 RW 是没有办法解决 Holder 这个对线发育很不舒服的问题。嗯，因为你就算去上，现在波比这个样子看起来你也是抓不死的，所以说看一下 RW 把这个节奏放到下路以后能取得多少吧。对于伊萨来说，其实下路这波是完全可以接的，但是V 在上半区的原因导致这条小龙应该是要让掉的。嗯，他们那边也不急啊，其实慢慢拖下去打到中期的话，我觉得左边这种还是要比右边来得更强势一些。对，这条龙放了，但是换来的是什么？是 Haro 自己野区这个全面的一个线路。嗯，主要是伊萨确实左翼在中期的压力不是很大，面对到 RW 只有单开团的这个艾希，其实卡米尔这个发育下去他中期很难选择。是，而且这边来再来上路。我看一下这个位置血量上是满的，有大招有闪，感觉这波应该是蛮难越的吧。卡牌开大招反身一过来以后勾墙，哈罗这个位置，我看一下啊 Holder 这个位置看一下，睡是睡到了，起来感觉要死了。嗯，而且卡牌开大是往下走的，本来以为来上，但是没有想到是在下路要发起一波节奏，但这边亮 TP 来的是一个波比，那这一波 RW 应该是很难越了。黄白给出去效果一般，文明这个位置反而自己有点难走啊。魔法水晶剑已经给出来了，第一时间定的是个小白，但这边四月三真的有机会吗？小 C 姐的血量已经被打得很低了，反手给一个清辉夜宁，开启一个折镜直接往前走，闪现打了一团还不错，但 Holder 这时候进场控制效果是拉满，配合自己的打野是把对方的 ADC 先击杀掉，但后续自己也走不掉，人头是给到了对方的小 C。那双方这一波拉打下来，从结果上来看的话，我觉得伊萨是可以接受的。再来一波 RQ 直接砸到了冰上，现在辅助跟上单两个人状态都比较好，选择反身打一打四的情况下，还换掉了一个小白，借一风采开起来会想跑。这边过去以后闪现给开动，想让小白拉走，但是反而要把自己也送进去，双杀到手。本身这波感觉小白不上头 ，RW 已经是天炸了。是。但他这一波也是看着对方残血的一个诱惑吧，上去想杀人，而且小 C 不得不说真的是很有创造力的一个辅助。嗯，他是闪现过去开门想带自己的上单走，但那个血量已经来不及点这个神奇旅程了。对，而且 Holder 这波下来和再死一波零杠三开局，感觉这场想要等 Holder 发育起来 RW 要等很久很久了，就很难了。就现在对于青钢影而言，可能游戏暂时要进入一个发育的阶段了。是，哎，这样双方做了，就是 RW 这边是做了一个中上的一个调换。嗯，确实卡牌在打波比的时候其实补刀是没什么压力的，而且这时候没有大招，对吧？也不用说想考虑去带一个节奏，但暂时推了一波线之后应该是要换回来的。是，当然还是要换回来，因为你卡牌到哪是都没什么呀。但卡米尔来中路可能还不如跟波比对线。对，而且卡牌一定得在中。嗯，因为他的大招这样才能够辐射边线嘛。现在 Holder 的发育还不及哈鲁好，确实感觉要赶紧补一下了。Holder 现在感觉这对线已经有点没得玩了，你看波比这个护甲，再看一下卡米尔这个装备。嗯，
而且因为你对方是一个卡牌嘛，其实这一把波比只要就出一件魔抗装就已经够了，其他的他甚至可以一件都不出。对，就稳一点出一件嘛，就如果贪一点就全出护甲装，这右边的阵容打这波比怎么打？是，所以 RW 现在唯一的好消息就是刚才因为小白的上头那波月塔算是稍微弥补了，虽然还是亏的，因为把峡谷先锋掉出去了，而且这个威在上路控完峡谷先锋又控了一大片的对方的野区以后，其实赚了蛮多的。嗯，但好在是靠着小白的上头 RW 稍微赚回来一些，而且这个小龙的入账以后不会有前期那么大的龙魂压力，以后有一定的发育时间啊。对的，但对于 E-Star 来说这发育呗，怎么说呢，就是哎，这边来了想找机会直接惩戒闪现顶起来，身上是有一个大招的印记的，不选择扑，因为这个血量还是比较健康的，是他这波打的也是比较稳妥啊。峡谷先锋在手里卡牌已经被逼走了，瞎子补过来，但是你可以看到小 C 也在来上路的时候感觉中路这镀层应该是稳稳拿到了，而后续的话应该还剩一小层了，嗯，能够撞到两层。哇，那对哈罗的话赶紧把这个处理掉也是有一定的不计的，哎，特意又抓了个乐意，哇，直接被击杀掉，好在是人头是给了辅助，这是对 RW 而言是可以接受的一个点呢、啊、嗯，那现在 E-Star 在前期的这个阵容优势已经打得非常不错了，是这个书名应该是故事的开始，都是你在红色方先选的前、这个、青钢影哎，而且刚刚 replay 给到下路的话应该是寒冰射了一箭长生，来了，看一下海克斯最后通牒坐下来以后，波比的大招也被没收掉，小白这个位置且战且退，但是看起来走不掉了，一技能挂墙上、哇，细节不浪费一丝一毫的时间，是真男人从不回头看爆炸，知道你要死了也不拖了，那直接回到中路的话处理一下兵线，而下路这波有月的一个想法，又是威一马当先在侧翼想要给一个压力，小 C 也通过自己的门过来靠过来了，张无忌手里有闪现的往后拉，第一时间阿尔玛赶到正面战场也是补了一下控制跟伤害，直接睡到对方的一个张无忌，张无忌也是被对方的左翼给拿下这个人头、嗯、那下路的话双人组被驱赶开，那下路这个防御塔的一个镀层啊也是能够让 E-Star 吃个爽，感觉 E-Star 现在三线全面开花，是下路两个镀层，中路四层，上路三层。嗯，但这个时候的话也是赶紧通过上路这波击杀啊，是让青钢影这个点赶紧把这个镀层打回来，非常多的层数，快点发育一下，现在这种机会不多。嗯，反身伊斯塔也是把龙控了下来，现在经济上来说的话伊斯塔还是处于一个将近2000块钱的1500块钱的领先。嗯，但我刚想了一下，如果 RW 这样拖下去啊，青钢影装备补起来，你说他们打一三一是可以打的，因为左边这个阵容只能去盯一条线，就波比最多去盯一个青钢影，对吧？而且你没能主动推线的，因为线放长了青钢影是可以给你压力的，而卡牌如果你让左翼去跟他做一个对线的话，对位的话，一旦到了边线其实左翼没有任何优势。对，而且确实 RW 在这个中后期边带上来说抓单能力很强，是，而且你可以看到，因为 RW 之前在 BP 里面他是把奥恩给办掉了。嗯、E-Star 这个阵容其实正面开团能力一般，他靠的是巴德的一个正面摸奖，或者说 Rat 的那个青灰燕宁带着一个罪名，不然的话其实正面是有点难留的。是，就感觉 RW 中期还是靠左翼的 poke。是、嗯，就感觉 RW 现在往后期中后期打的话，其实这个分带点是可以给一定压力的。是，来了上路又是想要动手吗？但哎呦，只能说。还是那种故事的开始都是你先选择了青钢影，是，哎呦，知道你打野在侧面反手当然凶一套、哎、但后者这边不管，一技能贴上来换血换的还不错，在朱文少也是扫到了，这边金定风采是没有好的，看一下 RW 这边好像有想法，卡牌是没有大招的哦，而且现在地图上是明确了只有左一，那波比一个人在上的时候上路的卡米尔应该是被敲飞了，嗯，那这样的话塔线被清掉以后塔也不太好打、哎、还有两个小弟，哎，来了，来了来了，那这个还是让 RW 还是置换到了，嗯，但刚刚左翼也是在中路把你的防御塔给拆掉了嘛，嗯，做了一个防御塔上的一个置换，但是这段时间 E-Star 靠着让左翼这个波比去抗压的情况下，两个 C 在镀层和塔的收账上来说 E-Star 是赚了很多的，而且下路这个塔也马上告破，瞬间经济已经拉开了2000多，嗯，但是现在这个节点的话我觉得对于 RW 而言他其实可以接受，嗯，他能接受的几个点是，一是自己有一条小龙在手，对方控龙的一个速度不会太快，二的话是在于说现在大家就是边塔的防御塔换了之后一旦进入换线节奏的话，我觉得 RW 还真是可以接受的，是，而且伊萨现在主要优势在手里以后，雷克赛这段时间声音很大，而且
一旦有巴德的阵容，最中期最舒服的是什么？就是他现在情况伊斯塔有优势，中期他最舒服的节奏就是他中路是肯定有线权的，嗯，对，因为他是优势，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他有一旦有线权，巴德去跑图跑两边去抓人的能力很强，哎，啊，甚至可能有的时候要优于卡牌，因为卡牌你要走的话是有预警，巴德这种英雄消失一会儿有可能 get 不到的，是，所以你还以为他去捡被动了，是，其实继续抓人了。但是这段时间卡米尔的发育总归是靠着 RW 的这段时间投资的资源是帮忙补回来了一些啊，嗯，虽然这个对线还是依旧很难打，这边也不想着杀吧，更多的还是让青钢影补一补发育，是，但厄斐琉斯这段时间吃了个爽，嗯，在补刀上其实和对面的 ADC 没有太大差距，嗯，但是这个这就是这几分钟给到的防御塔这个经济还是非常不错的，是15分钟，左边是领先了2600块钱。哎，在等这一个中单过来。其实这是打野最气的时候，就是我玩打野的时候也是最讨厌那种，就打完了就一直选，你一定要让我等。对对。就刚刚还是火龙地 buff 的，就火龙那个地形嘛，就你可以往外拉一点。你如果是平时那种地形，你卡在那就很烦。对，你在白白挨打，你还不能动他。是是。现在场上的一个整体的节奏是放慢了下来，因为现在其实对于 RW 而言他们得拖呀，嗯，虽然他这个阵容要找节奏的，但是他又得拖青钢影的发育，因为青钢影发育不好的话打边带或者说正面来打团的效果都不好，算是拖起来了我觉得，嗯，就养的还不错其实，对，就冲这个前期营养不良的开局照现在已经是属于还行的了。对，吃的饱饱的这种，嗯，就是发育起来打架还是有力气的，现在是就最起码你有一个探月九头蛇在手里，你跟那个波比换血的话你不怕，对，你会能回，而且你清边线的速度也会提升嘛，是，总算还是从营养发育不良到现在这个算是一个正常的发育，嗯，而侧翼的话是一个小白来盯防对方的一个卡牌，哎，侧翼 hold 这个位置有危险的，小威已经靠过来了，视野是完全知道青钢影的个动作的，但是自己的双 C 离自己比较远啊，也是没有选择去动手，还是在侧翼给边带的一个压力，其实 RW 这边就读懂自己阵容能够打的一些方式了，不停的在通过边带换你的一些资源，对，但是峡谷先锋招在了中路啊，嗯，这波再换下去的伊斯塔可能要直接拔高地了，嗯，看一下峡谷先锋血量还非常健康，第一时间卡牌跟瞎子还没有选择回来哦，那这波感觉真的撞一头，嗯嗯，看伊斯塔这个位置应该是撞一头，哎，撞了，哦，撞出来了，而且转头来到下路 ，RW 这个决策感觉伊斯塔赚了太多东西啊，这，而且回头还能拿小龙，是，就这一突然的这一段时间，你虽然在上路是换到一个防御塔资源，但是对方拿到手里的是更多，虽然我们会觉得说在劣势方能换资源已经是不错的了，但这样的一些防御塔资源你就拱手相让，嗯。可能会让大家觉得是不是太给的轻松了，这段时间 RW 被拔的只剩一个塔了，我快被拔秃了，就外塔只剩是外塔只剩一个了，他感觉这么换下去其实对于这种分带阵容并不是一件好事，你没有塔的支撑的话你在分带的路上走不出去啊，对啊，而且你分带的时候你背后都是黑的，你知道就跟走夜路一样，慌，主要是慌，对，走夜路的时候你就平时那种干坏事了你走夜路就很怕被人从就摸出来给一棒子，对，确实 RW 这段时间掉了太多塔也导致，其实我感觉回来是可以守一下的，有尝试一下可以，对，但确实从另一个角度来说 RW 这个阵容回来打团真不一定能打赢，哇，伊斯塔这个现眼啊，是吧 ？W 这段时间的一些动向完全给看到了，危险的！哇，闪现直接点千辉一宁也是逼了出来，哈罗斯直接往侧翼拉，但是卡牌开大直接溜之大吉。侧翼的话是有一个 holder， 看一下尔玛能不能把他留住呢？这边一技能钩锁啊，是很快的调整一些位置，反身给一个调和秘密没有留下，而一个小走位也是把一个催眠气泡给规避掉了。侧翼闪现要去留的是一个无名，无名手里有闪现，也是被逼无奈交了出来。是。那，这一波的话最终只是付出了哈罗一个人的代价，其他人全溜了，这个就是视野布置上给到的，这就是塔掉太多了嘛，对对，关键现在塔掉了你买生化液也不来不及了，是感觉你很有研究，是掉的掉了就已经来不及了，是你得提前保护好它，是吧，哎，不能仗着自己年轻头发就对吧多的时候，对，你不能仗着自己塔多你就不守了，是吧，还是要保护一下，不可再生资源，是
现在这个点的话，其实本来大家一直是咬在大概2000经济左右的，而这段时间一打完之后，你会发现 E-Star 已经把经济扩充到3000了。是，啊，七三这边也是上校的一个经典七三鼓励，哎，七三开了不要放弃，啊。电子竞技一切都有可能嘛？那你得看他这个这句话是对谁说的啊？对 E-Star 说的，那就感觉怪怪的，对吧？对。你知道就是你知道这，因为大校他出来，他是就上校出来啊，他是要，哎、啊，看一下这一波的尝试没有定到人。大校在家，大校在家，大校落枕了。就是上校他出来的话，他其实这个曲线是给两个队伍的一个对比。七三开了，你知道是悄悄告诉 E-Star 的，然后不要放弃啊，肯定是后半句跟 RW 说的啊，就是一人一半，对啊，雨露均沾嘛。是，那确实 RW 这个阵容打到现阶段，被动的很，是蛮被动的，是蛮被动的，而且最大的问题是他这个阵容没什么太多的团战点可以翻，他要靠着边线上的优势去打，但是这一向是我们这票队伍里边打的不是很好的点，对，就是想靠。而且我刚刚又想了一下，就虽然我刚前面提了，我 RW 因为有青钢影跟卡牌可以打分带，但对方有厄斐琉斯能 run 龙，是兄弟，你说你这个单带你能打到底吗？打不动的呀。但好在如果你能把波比牵制到边线的话，其实哦不能扛龙，对 ，E-Star 是扛不住龙的，是，所以说他要 run 龙的话，一定是 all in 来 run 的，嗯，那对于 RW 来说，可能就要选择换家还是说。好，踢过来，直接选择来抓，看一下坦克最后空间坐下来，虚弱挂上。波比的大招也空了，剑影风采给到自己的加速效果走得不错，但是黄牌定住以后直接拿下，但是曲之来的是在上路直接被定到塔下以后，尔玛的血量下半没有选择动大龙塔，只剩一半血，但是最后的这一根啊塔还是让阿达贝给保下来了。确实你现在明白这个外塔的重要性了、哎、对，说塔被拔掉的话别人还在想高地塔还在呢，对吧，但那个已经是光明顶上了，上路塔再拔就成三毛了。是，我发现在头发的问题上你还蛮能聊的。是，比较了解。哎，再看一下这波的回放啊，小白在这边本来天真无邪的带着兵线，但突然出来一个青钢影海克斯，最后通牒也做了下来。而且而小白这边确实对自己阵容就理解得很通透。对，我就不跟你接团。是，对吧？其实现在对于 E-Star 而言的话，就像我们刚刚说的那样，你在面对对方边带的时候一定是有压力的，因为对方的边带英雄比你会更出色一些、是，那你在接下来要怎么把他的 TP 逼出来其实反而是个问题。而我觉得他们现在其实可以采取的一个手段是小白先走去下路把兵线推完之后直接往上去靠大龙，然后把你的人硬逼过来打一波，其实这样的话是有效的，可以把对方的阵容给压缩过来打团的。如果你一直选择在侧翼边带的话，那永远只会让他被拖死，对，把经济给拖回来。最大的问题还是对于萨这个阵容来说，小白不在龙坑里，他们就没有办法去动龙，是因为站不住这个阵容，所以说要看一下后续能不能找到。哎，睡到了远距离直接秒掉，虽然清辉叶宁是浪费掉了，但已经是把这个人头给击杀掉。侧翼的话是把张无忌给吓走了，捡来的闪现、哎，但是侧翼就是就单带到底啊。是的，而且这两个人拆塔速度非常非常的快。过来以后看一下蓝牌，再点一下高地塔被破 了，而且卡牌应该是直接可以开大走的，是选择四散而逃，各凭本事，直接被剑影风采定到了原地。那 holder 应该是走不掉了，卡牌是拉开。那这波 E-Star 有没有考虑要直接去逼一下大龙啊？是的，因为你把对方的人杀了之后，我觉得逼大龙可能是最好的一个选择了。阿 W 这边已经在往小龙去靠了，哎，果然手里是通臂加折进，这是刷新之后最快的打，就是打大龙的那个枪械组合，因为你可以靠通臂的被动不停的叠轮子。这个龙感觉打得很快，没有这个晚黄蓝季岛的操作的话，可能就应该是要放掉了。是，因为卡这个小白已经是直接闪现上来，艾希的剑命中 Q 中了，有没有机会？我抢到了680血，虽然他最后被击杀掉，但最后还是 RW 把这个大龙给拿了下来。虽然青钢影他没有享受到这个大龙 buff， 但是大龙 buff 到手的话，他们接下来的边带将会打得 E-Star 更加的难受。怎么说呢？他就能往狂澜一击倒。哎，这波真的让他抢到，而且看这波 E-Star 协同真的其实蛮差的，原因是小白一直去追那个瞎子，你看到了？他想剑一风采不让他下去。对，但是他被寒冰留住了。对，然后就是
就是前面那个，哎，你追我呀，然后我追不上了，然后就把龙抢了，其实挺离谱。其实伊斯塔刚才是可以停手的，其实而且伊斯塔在打这条龙的时候，你会发现他自己没有很有底气，你知道吗？你可以看一下这波，就是他停手的次数很多，而且威一直在找这个瞎子的一个位置。对啊，然后瞎子下来的时候，他第一声是把他抬起来，想配合队友秒的，但是其他人没有停手，导致680血，我没看错的话，应该是680血被 RW 给抢下来了。那这个龙一掉完了以后，上校这七三开就不作数了呀。嗯，大龙 buff 的分带阵容，这时候伊斯塔这种开不了团，而且左一又发挥不了的时候 ，RW 现在感觉局面上已经优势了。是，这就是刚刚就是上校后面的那段话，别放弃啊。哦，可以来了。这个大龙 buff 其实对于 RW 最可惜的就是青钢影没有享受到，因为我刚刚看了一下击杀的时候，他应该还有2到3秒的一个复活时间，是，但卡牌有呀。而且正面的人也是，就正面的人也是可以靠着大龙 buff 把兵线往外顶的。是，看一下接下来 RW 怎么去打呀 ？Estar 这边也知道要给正面的一个压力，但奈何自己正面的一个巴德的兵线一清 ，RW 这边没有高地的压力啊。是，而且波比这边压力贼大。波比，哎，来了，这边15级，一个14级跟10，不去了。嗅觉很灵敏，想回去防卡牌，但是现在131的压力已经实实在在给到伊斯塔了，而且最大问题，大龙 buff 在的这段期间啊，对于伊斯塔来说，正面哪怕把兵线囤上去，面对艾希的清兵线能力也是没有办法上高地的。而想抓小白已经上波交杀了，哎，大招时间没了，因为他是怕巴德。是，我感觉他应该是想开大，然后点了一下，发现大招时间没了，被大中原地 Q 技能再减速挂一下虚，就是治疗以后让自己加速，但是尾过来以后闪顶。这个金身应该是走不掉了。他我感觉应该是想大招走，然后突然发现大招消失了。他不敢，因为是那样的，因为我想了一下，波比那个位置那个移速应该是有机会上来把他给打断的，而且威第一时间不是闪现也没交吗？是，他的视野信息里面是有对方。主要是他停了一下，你发现对，他是有对方所有人的一个位置的。哎呦，这边过来找一下青钢影，那这波单带出事了之后，伊斯塔又好起来了。是。就现在他所面临的更多的还真的就是 RW 这边边线给到的一些压力，但现在，这压力没了。而且对于 RW 而言有个不好的消息，就是 Estar 这边可是马上龙魂了。是，就如果这环你迟早还是得来一波的，对，一定要来接的，你不可能就靠着边线一直拖下去。现在看一下吧，Holder 这边因为等级落后，而且装备上也是稍显的滞后一些的情况下，没有办法对小白做什么事情。本身15级左右的时候，卡米尔应该是打这个波比，没有那么大压力了。对的，关键还是装备落后太多嘛，发育不良。再来了，无名在侧翼做一个单带，自己手里是没有大招的，就摁带哦。其实他更多的还是要靠队友在正面给自己对方人员的一个视野信息，但现在队友给不到的话，他就只能往后走，而且大招还没有好的情况下，他也不敢带得太深。哎，过来以后睡到了，但是反身的黄牌也定住的情况下 ，Q 技能吃飞行拉应该是拉不到了。那这边两边选择中单拉开，而且我突然想到一个问题，你还别说，这种阵容艾希的作用真是无限被放大，他能探视野。对，就是你去偷，我卡牌加艾希双探视野啊，对吧？所以说这也是为什么我觉得 RW 这段时间一直在单带途中带得很深又不会被抓的前提。就卡牌有大，艾希有探测键，哪怕带得很深，我也一直有视野的保障。对，就虽然我的就是控制守卫，是对吧？可能第一时间给不到，哎，但是我有其他的手段可以获取对方人员的一个位置信息。然后暂时场上的局面是僵持住了，但是对于 RW 而言，一分半以后的小龙，那肯定是要来尝试一下的。是，主要还是这波的龙团对于 RW 来说，这个团你是不可能不接的，因为火龙团确实，不可能白放呀。对，火龙团是不能给 Estar 的，而且对于 RW 来说，为什么呢？因为你给火龙团最简单的波比在单线，甚至可以锤 Holder。是，哎，这边卡牌量大了，想抓的是一个微微，亮起一个秒表，想拖一下时间。卡牌下来发牌发出去，刺激的话微已经把所有的技能都交过了，但是自己的队友可以保他一手，闪现给牌，最后还是把这个雷克赛给杀掉。是，虽然最后波比给了一锤子啊，还是没有把自己的打野给保下来呀。而且这样一死的话，现在对于 RW 来说，又有一段时间可以去快乐的带起来，对，变带去搞事情了。是，让我们一起快乐的变带。而龙还有30秒刷新，这条龙对于 RW 来说，正面团我觉得还是比较难，因为厄斐琉斯的发育导致 RW 现在想来接正面团压力还是非常大的。但是看一下能在边带上打出什么效果。其实正面我觉得双 C 就双方 ADC 的一个输出能力啊，其实都不差。但问题在于说，如果5打5来打团的话，就对 RW 而言是最难受的，对方有个前排，我自己没前排，而且
波比这个英雄在团战开始的时候，他可以造成你第一时间正面是减员的，所以对 RWL 接团是有一定的可能，就是难度。但是 Holder 这波回家应该是选择主动要先来 TP， 这个龙应该是直接被 run 掉了，而且巴德的大招没有选择挂到小龙上，卡米尔 TP 到了阵容的后方，小 C 是钻洞走，卡米尔进场隔断了小这个伊萨的阵容以后，维厄菲留斯直接被秒掉了，而卡在侧翼的这个小 C 感觉也很难走，卡在墙口，无忌直接闪现起脸输出小白叶刀，这波竟然打了一波零换五的团战，而且小龙守护下来，团战也打了个大胜。那这样在对方最快复活也是要30秒左右的一个时间，那 RW 是可以一波掉这个比赛了。是，前面 E-Star 是打了大半场的一个好局啊，但是没有想到后面是被 RW 给拖了下来，那这场比赛应该也是要收入囊中。那怎么说，我们先道个歉吧，这个四选卡米尔有道理啊，有道理，练过这套阵，我觉得也是 RW 对这个阵容体系的一个解读，后续的那个单带确实打得果断而且又有效，主要是你可以看到给伊萨牵扯的就很难受，是也没有找到太多能够就让压迫对方来打团的点吧，在这个常规赛的后半段能够给大家带来更多的一个惊喜。那同时呢，还是要跟 Instar 说一句，不要放弃，因为后面的比赛还有更多。这个上校是这么个意思、啊、对，就是且不谈上校是怎样的一个解读啊，我们这边想说的就是 Instar 就像我们刚刚说的一样，你这一次上了两个新人，因为 ADC 是上一次上的对吧，这一次上了阿尔玛，那其实你整体的一个阵容的话还是在磨合以及训练的一个过程中，那我觉得其实现在可以放下对于季后赛的一个执念了，那反而是在后续，因为现在真的已经很难受，已经很难了，那放下这个执念之后呢，你反而是可以在后续跟其他强队对碰的过程中，赢了是好事，输的话找一下自己的一个问题对吧，这样才能够再让自己的队伍在下个赛季变得更强。是，我那天我突然想起来，那天我在跟这个某位教练聊的时候、怎么看 Red， 我们刚才开场也说说确实是一个带着很浓重的二队这个二级联赛的打得比较不错的 AD， 我终于明白他这个很浓的味道是什么味了。就确实 ，Right 这场厄斐琉斯发育很好的情况下，在团战中打出的输出极其的有限。因为那最后一波团战开始之前，厄斐琉斯两枪，你看那个爆炸的效果，就是 RW 这边瞬间就少了一大格的血量，每个人是，然后团战一枪没开，然后大招也没甩，然后闪现也在，确实，我觉得就之前我们有聊到过，像 BLG 的，也就是下场要首发的这个 AD 选手小榴莲的时候，你可以看到，二队的选手来到了 LPL 以后，经历的 AD， 特别是 AD 这个位置经历的第一个磨合期就是团战容易死，是，就是其实最大的区别就是团队协同能力嘛。那其实面对到这种时候，其实第一时间上来以后秒掉 ADC 这种环境。给到 ADC 的压力当然很大了，但是也希望 Red 选手能够适应 LPL 的这种节奏。嗯，再来看一下本场比赛的一个赛后数据啊，30分44秒，其实和上一场比赛就时长悬殊不大，但是最后的话还是让 RW 挺过了中间一度非常困难的时机，在后续的话是完成了一波翻盘，而且这个翻盘不得不说哈鲁的那波抢龙是至关重要的啊。而且全场打出最高伤害的话也是无忌，就像你刚刚提到一样 ，Rat 他整体的一个发育其实是非常不错的，但是给到他输出的机会啊、时间啊、环境啊，可能不是那么的友好，所以导致这个菲罗斯也没打出一个太好的效果。而小白棋选出了一个波比的话，我觉得也是给到更多队伍一些思路吧。你会发现，确实当对方先出青钢影的时候，你可以考虑拿这个很好用，很好，对，就是这场 RW 四选先出青钢影是一件风险非常非常大的事，也是我们一直在吐槽的点了。对，但是也确实让他打回来了，而且中期给这个 Haro 在前 Holder 在前期发育不良的时候硬把他抬回来的这一系列的运营操作，也是能看出 RW 最近的状态确实很好。嗯、啊，这波感觉就是本身 RW 是要炸了的。对吧，对，他这波越塔就非常非常强行，本身 RW 是要炸了，而且小白这边把这个无忌一锤走以后正面没输出了，但是只能说后续小白稍显得有些上头，让这波本来应该 RW 要炸穿的团战稍微抬了一点回来。哦，这波是秒乐意的那一波，就第一视角一个隧道之后的话，队友一通技能啊，全部往乐意脸上糊。这场不得不说小伟打得非常漂亮，嗯，对吧，提前两场小威都打得很好、他这个雷克赛确实在前期的声音非常非常大，是啊，这波的话也是在边线给到波比的一个压力啊，虽然波比非常的耐揍以及大招是有一定的效果的，但你会发现一旦青钢影发育起来装备补充了之后还是有一定的击杀压力在，所以的话再度是给到
中单的一个第一视角啊，睡到对方乐意之后也是远距离，我当时记得应该是单杀，嗯，就自己的队友甚至没有蹭上助攻，这场抢龙这波也是能够让 RW 翻盘的最大的一波、节奏点。所以伊斯塔这波明显能看出来他们在龙区的处理或者是在这种比较危急的关头的这种交流上来说并没有显得很默契，是当然也能很能理解，因为这场确实上的是两个纯新人的阵容，对，嗯，就那一波确实，其实当威在停手的时候队友全部停手的话，那时候青钢影那时候盲三下来是撑不掉那个龙的，是。那这是最后一波龙团了，你可以看这边顶着虚弱过来的一个青钢影硬是把 Rat 二踢脚给踢走了，嗯，而少了菲鲁斯之后的话，只剩小 C 跟打野的情况下也是没办法防守了呀。而后续的话无忌也是闪现上来跟伤害，把对方的波比给解决掉，最后在五个人啊全部存活的一个情况下把对方那个主堡给击溃了，那也是顺利的2-0拿下来这场比赛一个胜利。那本场比赛的一个人气对抗的话，可以看到依然是 RW 这边整体的选手在支持率上会有一个不错的领先、嗯、那对 E-Star 而言的话也是希望再接再厉，能够得到更多的一个能够拿到更好的一个比赛成绩，以及拿到更多选手的一个就粉丝的一个支持。是这场的选手人气势力榜啊，也是给到了这个刚上场不久的无名和 Haro、嗯、而这边 Rat 也是拿到了第三名。是其实Rat 我看这两场下来的话支持率是不错的，也能够感觉到吧，这个新人 AD 在上来之后我觉得他观众缘还是非常不错的，首先是自己实力还很好，其次的话确实能够给自己团队带来更多的一些帮助。那我们刚刚也是聊了比较多，其实又来到一个比较难的一个问题了，因为我们现在还没看到 MVP 嘛，哈柔你想给哈柔，因为那波抢龙是那，我觉得那波真的是就是一锤定音把比赛完全反转过来的那一波，而且你我记得他赛后数据面板只有3000多的输出嘛、嗯、但是这场确实没有办法、嗯、他们这个阵容一不打团二不去交战，而更多的是靠着卡牌和卡米尔的，但不卡牌也不错，对我想给卡牌如果是我的话，但最后哎还是给哈柔了，确实，而且我们这边也是给了一个关键数据，就一抢大龙啊，我以为你想说那个对位经济差啊太坏了太坏了，确实这个大龙还是要多发挥找一下对方的一个发亮点，确实这个一抢大龙抢一条大龙游戏直接反转，对，尤其是我们刚刚也提到过他们那个阵容在正面接团有压力的情况下有了大龙之后其分带会进行的更加的有利一些、嗯、虽然在拿了大龙之后你会发现他们后续的一个分带是执行的，因为被抓了嘛，被抓了之后其实可能效果没有那么好，但是整体来说我确实还是因为哈罗那波抢龙把这个局势给完成那个反转了过来，包括说我们在经济曲线图上也是能够看得出来的，就是因为那一波就是让 RW 完成那个经济上的一个追平以及反超，嗯，那而且其实这场打完了以后最大的问题就是对于 Star 来说新的问题抛出来了，RW 这场进入到红色方以后既不这他在蓝色方既不抢进入到红色方也不办的这个厄斐琉斯，嗯，终于是让伊斯坦拿走以后打出来的效果比较差，是，那在这种情况下其实下接下来面对的队伍很可能会照抄 RW 这套思路，就厄斐琉斯我放给你啊，我在红色方不搬，我在蓝色方你自己要搬，是，就是有更多面对 E-Star 的一个 BP 上的一些方式，对吧，对，哎，那我们这个可以等会儿再聊，因为这边我们肯定还是更想知道选手对这场比赛有什么想说的，那我们也是可以来看一下本场比赛选手有什么想对大家表述的一些点。好了各位，欢迎来到我们的赛后采访环节，我是主持人刘航，那首先我们要恭喜 RW 拿下了今天比赛的胜利，来到我们赛后采访区的嘉宾是 RW 打野选手 Haro， 欢迎 Haro 来先跟大家打一个招呼。大家好，我是 RW 打野 Haro， 欢迎 Haro， 那今天赢下比赛也是拿到了队伍整个的一个四连胜，先请 Haro 来分享一下拿到了四连胜之后的一个心情和感受。因为前面输的还蛮多的嘛，然后而且胜利的话就打 DMO 的时候比较艰难一点，第一场的时候，然后其他的都比较简单，还是蛮开心的，蛮开心的，虽然拿到了四连胜但是感觉 Haro 的心情还是稍微比较的平静哈。那想问一下 Haro， 你觉得整个队伍最近啊这个状态这么火热或者发挥这么火热的最重要的原因是什么，为什么最近打得这么的好？我觉得是、队伍的所有人都是非常想进步吧，就氛围啊各种都是比较上进的那一种，然后所以大家一起努力才会有现在的比较对我们来说比较好的一个结果吧。大家都很上进，对胜利的渴求是非常非常强烈的啊，的确拿到了四连胜也是一件很可喜可贺的事情。那我们再回归到今天的比赛，今天其实会发现你们两局比赛跟大龙啊感觉关系都非常的好，今天第一局的时候你们在28分钟 rush 大龙那一波是非常的关键，当时那一波是谁做的决策，是怎么考虑的？
当时是我去就是让大家集合嘛，在大龙那边，因为我们非常想就是打一波团战，就想逼他们过来打。然后当时是在地图上好像就看到两个人，然后就觉得他们两个人在线上，然后还没有来争这边的视野嘛，然后我觉得他们这边应该没有视野，然后我们就先开，然后刚好开了之后发现雷克赛还在中路，应该是又跑去下面吃我野怪了，然后就直接把那个龙给 rush 了。哇，那一波非常关键的 rush 大龙团也是哈罗做的决策啊，那一波决策也是非常非常的重要。那今天第二局的时候，24分钟你那波抢龙也非常非常的帅气，当时那一波你是怎么考虑的？当时那一波是什么样的一个情况？当时他们我们死了一个人嘛，然后他们打大龙，我觉得情有可原，就如果换作我们的话也会去打大龙，只是运气比较好吧，或者说就他们开了那条龙，当时感觉就那种感觉你知道吗，就比较强烈，就觉得能抢到，然后就运气比较好，真的抢到了。每次看到对方打大龙的时候都手很痒啊，就想下去抢一抢试一试，的确那波抢龙也非常的重要。那其实今天第二局是选择了盲僧，然后第一局选择了男枪，Haro 最近这两个英雄的使用也是比较的频繁。那如果我们抛开阵容啊其他的因素不谈，单就这两个英雄来说，你会更喜欢或者比较喜欢哪一个英雄，为什么？可能更喜欢男枪吧，因为我以前不是玩打野的，我也挺喜欢补兵的。对，男枪补兵的话就情有可原，盲僧补兵的话有点怪怪的。啊，每一个打野心里都有一颗很想补兵的心哈。那我们下一个问题，其实我有观察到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数据，就是截止到目前为止，我们整个夏季赛在打野这个位置上 ，Haro 的场均击杀是位列所有打野的第一位。那我很想问一下 Haro， 你自己怎么评价你自己这个赛季的一个状态和表现？因为从数据上来看，的确是非常好的。我觉得。能有这些数据其实跟我的队员队伍都有密不可分的关系吧，因为我能拿到这些人头或者说经济的话，是队友也愿意相信我，觉得我能去 carry 比赛，然后才会有这些数据，就也得是感谢我的队友教练啊这些。对，是大家一起努力的一个结果。那其实熟悉 Haro 的粉丝都知道，昨天应该是 Haro 的生日，刚刚过完自己的生日，我很想问一下你，新的一年对自己有没有什么不一样的一些期望和期许？可能变了吧，以前像之前问生日愿望可能想拿个什么什么名次啊这些，现在就希望剩下的职业生涯能好一点吧。职业生涯能好一点，也是变得更成熟了哈。那最后有没有什么话想对一直以来支持你，包括支持 RW 的粉丝说的？就特别感谢以前关注我的粉丝，或者是从我在 RW 这边新关注我们的粉丝，然后一直给我们鼓励。虽然我们之前输得不能再输了，然后现在也一只脚在棺材里边，然后。但是我们剩下的比赛都会拼尽全力去赢的，然后不会辜负，尽量不去辜负大家的期待。对，是的，也希望大家能够一如既往的继续支持 Haro， 支持我们的 RW。 大家也可以把生日快乐哈打在我们的弹幕上，我们一起来祝 Haro 生日快乐。再次感谢 Haro 接受我们的采访，也恭喜 RW 获得了今天比赛的胜利。那接下来让我们稍事休息，精彩比赛马上回来。